今晚要来共同欣赏的是《蜀汉苦热》，宋·王令。清风无力徒得热，落日灼翅飞上山。人故已惧江海竭，天岂不惜河汉干。卷苍明水，来作人间十日灵，龙池二绝其一。最后我们再来一起诵读一遍《蜀汉苦热》，宋·王令。清风无力徒得热，落日灼翅飞上山。人故已惧江海竭，天岂不惜河汉干。
昆仑之高有积雪，蓬莱之远常未寒。不能手提天下往，何忍身去游其间。